大家好，我是武峰医生。今天跟大家交流一下如何用小艾柱灸来治疗老慢支。老慢支呢是一个常见病，它主要的表现就是不停的咳嗽，尤其是冬天啊，它的发病率非常高。很多人每年到了冬天就会不停的咳嗽，还伴有这个痰多。这个病非常顽固，非常难治。如果咳嗽的时间太长，有的会引发这个支气管扩张，会卡血，甚至引发这个生命危险。所以这个病呢，我们应该重视，及时的治疗。中医对于老慢支有不少的好办法，其中这个艾灸就是非常有效的一个办法。我们今天就演示一下如何用小艾柱灸来治疗老慢支。我们主要选2个穴位，就是后背膀胱经上的风门和肺腧，用灸法来治疗老慢支。好，我们现在来演示一下如何选穴啊，用这个穴位来治疗老慢支。我们选风门和肺腧这2个穴位，2个穴位是左右对称的，事实上是4个穴位哈，都在膀胱经上。风门呢就是第2胸椎，我们先找到大椎，再往下数第1胸椎。第2胸椎的旁开1.5寸，这2边对称的，这就是风门穴。再往下第3胸椎，这就是肺腧穴啊。我们选的就是这个2边的风门肺腧左右对称。好，我们先来抹上这个蒜汁儿。我们为了粘住这个穴位，我们抹上蒜汁儿，放上第1个小艾柱。我们在这边抹上，再放1个小艾柱。下面我们来用线香点燃小艾柱，2边都点燃。现在2个都着了。我们等到患者感觉到烫了，我们就立即取掉。右边的烫了，就起掉，烫了就起掉。左边也烫了，这边也起掉啊。所以这就是风门穴。我们灸完了风门呢，接下来我们就开始灸肺腧。肺腧就是第3胸椎，我们从这个第2胸椎的棘突下往下找到第3胸椎，旁开1.5寸，这个地方呢，这就是肺腧。我们下面就放上小艾柱，小艾柱要粘的比较牢啊，防止它滚动。接下来我们点燃小艾柱，现在这2个小艾柱都已经点燃了。烫的时候我们就可以起掉。右边烫了，左边也烫了。好了，这个就是风门和肺腧啊，以此类推，我们每一个穴位灸7壮，然后这个治疗就结束了。如果这个患者在老慢支发作的时候，他表现为痰比较多，我们还可以配一个脾腧，因为脾腧它可以增强运化功能，我们再选择这个脾腧。脾腧怎么找呢？第11胸椎。我们就可以找到从这个肩胛骨的下角平行的，这是第7胸椎，然后往下数7、8、9、10、11，数到11，旁开1.5寸。这脾腧我们也可以灸，这是一个配穴啊，所以以风门肺腧为主，再可以配上脾腧来化痰。这样的组合就效果会更好。这就是我们用小艾柱灸来治疗老慢支。今天就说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